所以我们可以先翻开这个《使徒行传》第一章第九节。这个 OK go，《使徒行传》第一章第九节说了这话，他们正看的时候，他就被取上升，有一朵云彩把他接去，便看不见他了。当他往上去，他们定睛望天的时候，忽然有两个人身穿白衣站在旁边说，加利利人呢，你为什么站着望天呢？这离开你的被接升天的耶稣，你们见他怎样往天上去，他还要怎样来。好，我们就先读到这里，我们来祷告一下。父神，我求你祝福你的话语，主啊，我们今天来默想耶稣基督的升天这件事情，还有它的意义。主啊，求你开我们的心窍，开我们的思想，让真理能够感动我们的心，能够感动我们的意志，能够改变我们生活方式。主啊，求你提升我们，求你更新我们。主啊，求你对我们说话。我们这样祷告，仰望，交托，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好，所以在这个经文里面，我们看见耶稣基督的门徒是在望天。因为什么呢？耶稣升天。那我们说耶稣升天，从某一个角度是一件很荣耀的事情，但是从另一个角度是一件非常非常难过的事情。因为耶稣好像离开了他们，耶稣本来天天跟他们在一起，他们可以亲耳听到他的声音，看见他在他们当中吃喝出去啊，传道啊。但是现在耶稣已经不在他们当中了，他离开他们了，他们心里肯定是会有很多的感想，很多的感慨，很多的难过。所以我们来庆祝升天节，我们要说这个到底是不是一件好事。从某一个角度，从这个人情方面，还有很多其他的方面，其实这个不是一件好事。我们都盼望耶稣基督在我们当中，我们盼望耶稣基督与我们在一起。所以如果说我们要真正的明白耶稣升天为一件好事，我们需要我们的思想被更新。我们现在要翻开这个传道书，就是在箴言的后面，传道书的第二章。传道书里面有很多好像是在追求明白人间人生的意义，所以在这个第二章我们看到这个所罗门他的一些追求，他的一些做法，为了要好像弄明白这个人生的意义何在。所以在第二章的第一节，我心里说，来吧，我以喜乐试试你，你好享福，谁知这也是虚空。我只喜笑说，这是狂妄。论喜乐说有何功效呢？我心里查究如何用酒使我肉体舒畅，我心却仍以智慧引导我，又如何持住愚昧，等我看明世人在天下一生当行何事为美。我为自己动大工程，建造房屋，栽种葡萄园，修造园，
对不起，太多不知道的字，我不如用这个换这个版本，要不然很难听。你们听得很累 ，OK， 我要重新的开始，从第一节。我心里说：“来吧，我以喜乐试试你，你好享福。”谁知这也是虚空。我只嬉笑说：“这是狂妄。”论喜乐说有何功效呢？我心里查究如何用酒使我肉体舒畅，我心却仍以智慧引导我，又如何持住愚昧？等我看明世人在天下一生当行何事为美，我为自己动大工程，建造房屋，栽种葡萄园，修造园囿，在其中栽种各样果木树，挖造水池，用以浇灌嫩小的树木。我买了仆婢，也有生在家中的仆婢，又有许多牛群、羊群，胜过以前在耶路撒冷众人所有的。我又为自己积蓄金银和君王的财宝，并各省的财宝，又得唱歌的男女和世人所喜爱的物，并许多的妃嫔，这样我就日渐昌盛，胜过以前在耶路撒冷的众人。我的智慧仍然存留，凡我眼所求的，我没有留下不给他的。我心所乐的，我没有禁止不享受的，因我的心为我一切所劳碌的快乐，这就是我从劳碌中所得的份。后来我查看我手所经营的一切事和我劳碌所成的功，谁知都是虚空，都是捕风，在日光之下毫无益处。我转念观看智慧、狂妄和愚昧，在往以后而来的人还能做什么呢？也不过行早先所行的就是了。我便看出智慧胜过愚昧，如同光明胜过黑暗。智慧人的眼目光明，愚昧人在黑暗里行。我却看明有一件事，这两等人都必遇见。我就心里说，愚昧人所遇见的，我也必遇见。我为何更有智慧呢？我心里说，这也是虚空。智慧人和愚昧人一样，永远无人纪念，因为日后都被忘记。可叹智慧人死亡，愚昧人无益。我所以恨恶生命，因为在日光之下所行的事，我都以为烦恼，都是虚空，都是捕风。我恨恶一切的劳碌，就是我在日光之下的劳碌，因为我得来的必留给我以后的人。那人是智慧是愚昧，谁能知道？他竟要管理我劳碌所得的。就是我在日光之下用智慧所得的，这也是虚空。故此我转想我在日光之下所劳碌的一切工作，心便绝望。因为有人用智慧知识灵巧所劳碌的得来的，却要留给未曾劳碌的人为分，这也是虚空，也是大患。人在日光之下劳碌累心，在他一切的劳碌上得着什么？因为他日日忧虑，他的劳苦成为愁烦，连夜间心也不安，这也是虚空。人莫强如吃喝，且在劳碌中享福。我看这也是出于神的手。论到吃用享福，谁能胜过我呢？神喜悦谁，就给谁智慧、知识和喜乐。唯有
罪人神使他劳苦，叫他将所收据的、所堆积的归给神所喜悦的人，这也是虚空，也是不放。我们看到所罗门的这个世界观，他的这个人生观，用一句话来总结就是什么呢？虚空的虚空。他说有智慧是愚昧的，最后的结果是一样，都必入土。所以他说，当然从某一个角度，智慧是大过这个愚昧，但是他后来看到，但是最后的结果都是一样的。你看，我成就这么多，我建造这么多的工程， 我拿到了这么多的金钱，这么多的这个叫什么？什么兵兵什么妃叫什么？妃嫔。但是最后的结果呢？我也得入土。这一切最后的结果是失去了一切所有，所以。很多人不喜欢，或者不知道怎么样来读这个传道书，他们认为是非常非常的悲观，是很悲观。为什么？因为他讲的是非常的有道理的，就是说天下没有什么新鲜的事，天下无论达到多高，或者你多低，最后的结果是一样。你成功，你失败也是死。你出名，无名也是死。身体健康，身体生病一样，最后是死。你无论是高官，或者说奴隶，最后也是死。你有智慧，你没有智慧，最后的结果都是一模一样。所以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呢？他最多最多只能够谈到什么呢？那你吃喝，你在做工的时候有吃的有这，你就可以稍微享受一点，这个也不是很乐观的。他的意思是唯一的意义就是在过程当中你可以稍微享受一点吃你的饭，这就是人生的意义吗？那么我们首先要明白他的出发点是什么呢？他是出自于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他的这个这个起点是什么？首先我们要注意到所罗门在追随这个人生的意义的时候，他的这个出发点是他往下看，他往右左右前后往下看，意思是他完全是在一个人的，从一个人的角度，人的境界来寻索意义。但是最后这个是世界上历史上最智慧的人，就是第二智慧，也就是第一，但是他最后的结果，他的结论是什么呢？人生根本没有什么意义。我们需要慢慢的思考这个，这个不是一个普通的一个什么人呢？这个是最有智慧的人，除了耶稣以外，是全历史上最有智慧的人。最明白奥秘的，最知道很多事情，就是所罗门。他是最有机会接触学问、艺术、享受、这个知识、智慧各个领域，人际关系、国度啊、这个发财啊，这各个领域，人生能够，我们在这个短短的日子里面呢，他。
我们是很有限的，但是这个人是无限的，他想要承受什么，他想要经历什么，他都有机会。而且他告诉他们，他告诉我们说他做了，能读的书他读，能享受的这个享乐他都去享受了，能建造的工程他都建造，能建立的家庭他都建造，生命人生天下所有领域他都去碰。然后呢，他最后的结论是毫无意义的，虚空的虚空。你最多最多最多能够得到的是什么呢？稍微你在吃饭的时候可以稍微享受吃一点东西，就是这样吗？就是这样。死亡完全的毁掉今生所有的意义，这个是很简单的一个道理。你想一想，平时我们不愿意去想这个问题，死亡除去完全的毁掉所有的意义。比如你有赚多少钱，你能够像一个 BR 盖什么盖茨啊，你能够像一个什么 Elon 莫斯科，你能够赚最多的钱，但是你死的那一个时刻呢，这个钱全部都要归给谁，你自己都不知道，你都不知道，你不能够保证下一代是你的妻子，是你的儿子，还是什么人骗那个钱，那个钱的政府来没收，这个跟你完全的没有意义。死亡夺走你的财富，使得你的财富 赚的再多，实际上是没有太大的意义，实际上是根本没有什么意义。还有身体再健康也还是要死的。我们最近我们是有的人是有了一些状况，身体状况要稍微调整饮食，要开始运动，要开始游泳，要开始好，我们希望身体可以稍微健康一点等等等等等等，但是说到底我们身体再健康，我们还是要死。死亡毁灭身体的健康，根本没有什么意义。再怎么健康，再怎么强壮，怎么样，死亡剥夺了，完全的毁掉了我们身体的健康。我们的家庭是什么样的情况？我们是很开心的，很团圆的，我们的亲戚，我们的孩子多，我们的什么再怎么样，死亡毁掉了你的家庭。死亡让你，我们就是好像生活不面对这个问题，我们才会觉得哇很充实，很有意义什么的。我们是故意的弄伤我们的心，好像没有去思考这个问题，所以我们很享受，其实我们实在是太愚昧，太愚昧。我们生活就像牲畜那样，牲畜根本不考虑什么，他们就是吃吃吃吃，就是什么，那个也是我们一样的。我们好像觉得我们要，我这个就是永生，我们就是永远这个样子的。死亡要夺走你的所有的人际关系，你的名气再怎么好，我们东方人特别的注重这个名气，这个脸面，这个尊严这些方面。好，你的尊严在，你知道最近有一个人的非常的威望，他死后关于他的真相暴露了，他现在只要提他的名就是很有臭气。他享受了这个别人的这个敬佩啊，但是他死后关于他的事实都暴露出来了。这个人是个非常邪恶的一个假教师，很不道德的一个人。
但是就算你死了，你是好，你一生都是怎么样子的，别人都那个称赞你什么的，但你死后这个跟你没有什么关系，这个是会剥夺一切的。Okay. 那怎么办？还有什么意义？我们回到这个原点，这个原则是所罗门发现今生根本没有意义。请问你为什么认为今生有意义？你是所罗门，你比他还聪明，你比他还智慧吗？那么首先我们要看他是怎么样探索这个问题了，就是说他往下看，他往周围看，但是所罗门在 他探索的时候，他在他追求的时候，他没有往上看。意思是这个，今生离了一个永恒的计划，永恒的神，确实是毫无意义了。人生，人类历史，根本是没有意义了。但是当我们明白永恒神的计划，而且关键是我们要与这个计划有份，今生才开始真正的有意义。吃喝玩乐这个就是说我们就活在这个地上，就做十人所做的事，是根本没有什么意义。为什么？因为我们最后是要死的，没有什么目标，没有什么方向，是好像是盲从这个是随大流，根本没有停下来想一想是怎么回事。今生离了永恒神和他的计划，根本就是虚空的虚空。所以所罗门你注意，他在这里没有提到亚伯拉罕，他没有提到神和亚伯拉罕所立的约，对吧？他没有提亚伯拉罕、以撒、雅各、以色列国、神的应许、将来有救，他没有提神永恒的计划，他没有提到，因为他用的这个他找答案的领域是人间，是人的智慧，人的最高点，艺术的最高点，什么享受的最高，但是呢，他就限制他的追求在人间这个领域。结果最后的这个结论是根本就是没有意义，虚空的虚空。我们也要认同这一点，我们也要体会到这一点，要不然我们很难有什么进步。如果我们还觉得这个世界有一点什么享受，有一点什么这个人这个世上的智慧和知识有一点什么人类的文化里面还有一点什么，那我们没有办法与神同行，没有办法就是说跟世界跟世俗断绝，然后完完全全的把自己献给神，为了神和他永恒的计划。当我们往上看，我们才能够看到下面有什么意义。如果我们只用自己的眼光，最后的结论肯定是虚空的虚空。但是当我们举目仰望神，当我们开始明白永恒的神的计划，救赎的计划，我们人类的历史才开始有意义。人类的历史有意义只有一个原因，因为神开始做工。从亚伯拉罕到大卫到耶稣，一直持续到现在，接着教会，这个历史才有意义。如果你的人生，你过你的日子，
跟这个没有什么相干，没有什么关联的话呢，你的人生就是虚空的虚空。即使你不知道，你可能很享受吃你的饭啊，就你的工程名，你的叫什么，哎呀不知道，反正就是那些、都没有什么，都是很空虚的。因为而且呢都是不再面对现实。我记得这里的一个财主，他面临死亡的时候，他的家产呢，他本来是很有钱，家产基本上都破产了，他的家庭也出了问题，他的孩子出了问题啊，他在这个要死床上是在求主给再给他几年要侍奉上帝，他才开始明白，哦，他没有在求让我再经营我的公司了，没有，他说要求主再给我十年让我能够侍奉上帝。 他是挂名的基督徒， 他是一直在追求金钱家庭这些东西了，但是他到了死亡面前，看到这些东西的空虚，他的家产就破了，就没有了，他的家庭也是这个样子，他的孩子也是这个样子的。他开始明白，但是已经来不及了，已经来不及了。他求神再给他时，神没有给。后来他死后呢，就是他的家庭，他的家产更加的糟糕了。糟糕到极点了，所以那个实在是追求那些东西，你们自己都知道，尤其是父亲当中那些父亲人，他们赚了很多的钱啊，最痛苦的人，最孤单的人，对吧？我听你们讲过，有一个父亲人很有钱，但是他一个人住一个豪宅，没有人理他，他的孩子们都理不理他，谁都不理他，好像有类似的这样的很多的故事。他们跟家人的关系，跟周围的人的关系。好，你说对对对，我们不要那么的贪这个金钱。但是别人一样是贪这个，贪家庭的生活。妻子恋慕他的丈夫，总是想要从她丈夫的身上得到一点满足，就是得不到。你知道这个就是神所定的吗？你不能够从你丈夫的身上得到满足。他是一个堕落的一个人，他没有办法满足你，没有办法。你说他悔改信主啊，他一样一样一样的道理，他永远无法成为你的满足的拳头泉源，没有办法。孩子一样，很多的母亲他们宠爱孩子，他们然后最后孩子是穿透他们的心，孩子会背叛，孩子会背逆，孩子会让他们失望，他们哇伤心伤心伤。你本来不应该让你的儿子，让你的孩子成为你的偶像。很多的母亲孩子成为他们的偶像，他们觉得没有别的，我的丈夫对我不好，我的丈夫的爱也不够或者是什么，所以他们就拼命的好像要恋慕孩子们 OK， 但是最后的结果是一样的，一样的，早晚你的孩子要碎你的心，早晚。因为我的孩子很乖，等到他结婚，他肯定会选你，不愿意他选的人啊，或者说他会怎么样怎么样，早晚的事情。你那么的爱你的那个孩子，其实不是出于一种什么圣洁的东西，是出于你里面的空虚，经常是这样子，不是吗？我们对一个人很好，我们好像觉得自己很高尚，实际上我们对某一个人的那么好的，其实不是因为我们很高尚，不是因为我们很那个圣洁，很虔诚，而是我们从这个关系当中得到一种满足感，
要不然为什么很多的时候你被拒绝你就很不甘心很不开心、哦、我本来对要对你这么好，是为我还是为自己，对吧？有时候我们是不知道，实际上我们做事情心里不纯洁，不无私，没有那种无私，我们以为是无私。哇，为我的身，有多少个姐妹，她们家庭孩子开始大了，现在她们很苦，很苦涩，她们很苦读，很多的苦读，很多的这个埋怨。我为这个家庭付出了这么多，我知道一个姐妹，她为家庭，她本来有高薪的一个工作呀、啊，哇，很有成功啊！但是为了家庭，她说为了家庭，她辞掉了她的工作，高薪的工作，然后呢，她就在家里当母亲，然后最后的结果什么呢？她的先生出轨，也不悔改，然后她的孩子出问题，也很悖逆。也很多的疾病，也很多的麻烦，然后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呢？那当然就是他充满苦毒，充满各种各样的埋怨、沮丧、自杀的念头等等等等。但是他始终以为自己是个虔诚的基督徒。那如果说始终都是一个虔诚的基督徒，为什么是这么一个结果呢？因为自己做事情都不知道自己的心，自己为了家庭，不只是为了家庭，对吧？也有私心，也有私心。总之，这些东西本身毫无意义。但是，人生是有意义。如果我们把我们的生命，我们的追求，连接跟永恒的神和他的计划。我们翻开这个哥林多后书第四章，第一节，我们既然蒙怜悯，受了这职分，就不丧胆。我们跳到第七节，我们有这宝贝放在瓦器里，要显明这莫大的能力是出于神，不是出于我们。我们四面受敌，却不被困住；心里作难，却不致失望。遭逼迫却不被丢弃，打倒了却不致死亡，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使耶稣的生也显明在我们身上。因为我们这活着的人是常为耶稣被交于死地，使耶稣的生在我们这必死的身上显明出来。这样看来，死是在我们身上发动，生却在你们身上发动。但我们既有信心，正如经上记着说，我因信所以如此说话，我们也信所以也说话，自己知道那叫主耶稣复活的也必叫我们与耶稣一同复活，并且叫我们与你们一同站在他面前。凡事都是为你们好，叫恩惠因许多 因人多越发加增，感谢格外显多，以致荣耀归于神。所以我们不丧胆，外体虽然毁坏，内心却一天新似一天。我们这至暂至轻的苦楚，
要为我们成就极重无比永远的荣耀。原来我们不是顾念所见的，乃是顾念所不见的。因为所见的是暂时的，所不见的是永远的。保罗在这里是在讲什么呢？首先我们回到那个第一句话，他说我们不上当，我们不上当。但是接下来保罗谈到他很多的经历，就是很多的非常的负面的。第八，我们四面受敌却不被困住，心里作难却不知失望，遭逼迫却不被丢弃，打倒了却不知死亡，身上常常带着耶稣的死。所以这都是负面，都是不好的。但是你有没有注意到保罗怎么样来来理解他的苦楚？他用什么眼光来解释，来理解他当时的这些问题？他用一个永恒的眼光。所以他又说第十四节，自己知道那叫耶稣复活的也必叫我们与耶稣一同复活。然后呢，十六，所以我们不上胆。为什么不上胆？外体虽然毁坏，内心却一天是一天心思一天。我们这至暂至轻的苦楚，要为我们成就极重无比永远的荣耀。原来我们不是顾念所见的，乃是顾念所不见的。因为所见的是暂时的，所不见的是永远的。保罗的苦楚，他的遭遇有意义，因为他不以今生为目标，为焦点，反而他以永生为他的目标，为他的这个焦点。如果说他没有把永恒的眼光拿过来用，可能他会觉得我这么苦啊，我这么多的麻烦啊，我这么多的事情。但是他不是这样想的，他反而用永恒的眼光来解读，另外来理解，来缓解他目前的痛苦。最后的结果是他不上当。哇，原来 有一个永恒的眼光，有如此奇妙的一个功能，就是说他能够有经历这么多的患难，这么多的灾难，这么多的逼迫和痛苦，但是始终他都不丧胆，他都不沮丧，他还有盼望。那么他的盼望是建立在什么基础上？他有一个永恒的眼光。同样呢，我们必须建立我们的世界观在一个永恒的一位神的身上，就是一个永恒的眼光必须是光照我们今生。如果没有的话呢，我们实在是，保罗说我们比世人，如果在耶稣基督里面我们没有这个复活的盼望，我们比世人更加的可怜，更加的可怜。但是因为我们有永恒的盼望，因为耶稣基督的复活，耶稣基督的升天，所以我们比谁都有盼望。所以是两件事情。从所罗门的身上我们学到什么？今生毫无意义，
虚空的心，虚空。那么我们怎么理解传道书这么负面的圣经？它怎么样？因为它是用一个人的思想，人间的，是有限的。它探索它追求答案的领域是天下。亚伯拉罕是怎么做的呢？他是举目仰望天上的神，结果呢，他虽然神给他的应许没有应验在他在世上的时候，但是他摩西一样，众先知们都一样，但是他们依然能够仰望神，盼望，因为他们已经知道神在动工，神在运行，神在成就他的计划。他们找到人生的意义、盼望和信心，在一位在运行的神的身上，在动工的有一个永恒计划的神的身上。他们把他们这个没有意义的人生连接起来，与这位创造人类、创造天地万物、在主管整个人类的历史、为了成就他的计划这位神的身上，他们把他们的这个毫无意义的小小的人生连接起来，结果是他们死得有盼望。摩西也不必回到埃及去享受，他不渴望回到埃及去享受这个人间的这些享乐的什么东西了。为什么？他在盼望另一个城。他知道，他已经知道，他知道神的计划，他知道神在呼召亚伯拉罕，摩西知道神的作为，他知道神在做事，他隐隐约约也知道基督，也知道基督，亚伯拉罕也是，虽然他们不是可能完全的明白，但是他们有知道有基督来，可能他们不明白在什么时候或者具体怎么回事，但是他们明白全能神的计划，所以他们死了也甘心了，他们在有盼望。虽然他们人生好像没有成就他们所期待，这个人生根本没有意义啊！所罗门已经说了，我们的意义，唯一的意义，是我们的生命与神连接起来。我们必须要回到这个基础。另外，那个是所罗门，从所罗门的身上学到。从保罗这里呢，哥林多后书我们学到了什么呢？就是保罗用一个永恒的眼光来度过今生。保罗来解读他所遭遇的患难什么的，他来理解，他来好像他来战胜这些了，就是因为他用未来荣耀的国度神的应许来解决他现在所经历的痛苦。这个是我们信仰的一些最基本的东西。你知道悔改总是很痛苦，因为我们悔改不是丢掉我们不喜欢的东西，往往是悔改我们肉体很喜欢的东西。但是那什么会激励我们要做如此的残酷，对肉体如此残酷的一个举动，什么呢？永生，永恒的盼望，天国的荣耀，我要我这一生与神的永恒计划连接起来，我要被神使用，我要献上我的生命，我要被神使用。所以你要被神使用，你必须要把自己分别为圣，将自己分别为圣，献身自己，脱离容易缠累我们的罪，把自己，这个是有荣耀。所以如果说能够明白今天讲的，是很简单的，很简单的道理，就是永恒的计划，永恒的眼光，今生没有意义，除非与行事的神连接起来。所罗门找不到意义，但是亚伯拉罕却找到了，摩西找到了，雅各他们那个约书亚都找到了，他们相信
从那个时候开始做事的神，一直到现在做事，而且将来他要逼他逼他一定会继续的做，他要完成他永恒的计划。我这个小小的人生没根本没有什么意义，你知道吗？圣经没有提那个，为什么没有提这个什么孔子啊、老子啊、佛陀啊，这些人根本没有提，提都不提。很多的一些伟大的君王，圣经根本没有提。为什么？因为在神的眼里面，他们根本没有什么意义，没有什么价值，算不得什么。在人类的历史，我们看，哦，这个人，这个人物，思想家，这个伟大的君王，神根本不把他们当回事，根本，因为，为什么？因为他们和他的计划是没有什么相干，他们和神的计划，他们是去侍奉别的，他们是去做别的。你知道有一些一个牧童大卫变成伟大的，为什么？这个牧童怎么会变成伟大？因为他与神连接起来，与神永恒计划，这就是我们人生的意义。所罗门找不到，因为他在人间找，他没有举目仰望全能的、全知的、全善的作为永恒的神。保罗在受那么多的痛苦，那么多的逼迫，那么多的，但是他始终都不至于丧胆。有人背叛他，有人离开他，他的同工迪马什么什么人都是背叛、出卖、诋毁他，但是他始终说我都不丧胆。为什么？他说这个轻轻的痛苦，我知道神在用这个在我身上。他讲几点我没有怎么讲刚才，但是他一点就是说，我越痛苦我越蒙福，结果呢，我可以用这个我所得的这个祝福跟你们分享。所以他说基督的死在我身上，然后基督的生在你们身上，意思就是说 我越痛苦神要安慰我，因为他是信实的神，只要我坚持神会安慰，然后我得到这个安慰之后呢，这个就成为你们大家的祝福和造就。保罗讲到这一点，他的这个痛苦，他的这个苦楚很有意义，但是必须是因为永恒的眼光光照了他今生。如果他没有这个的话呢，他的这个他的苦楚为基督的缘故，哇，真的是会让他跌倒，会让他不愿意信了，不愿意跟随了，不愿意继续传道了。如果说他定睛看今生周围环境，他会跌倒的。但是他是往永恒的神，他把他的目光放在永恒的神的身上。你我也是一样的，我们需要回到永恒神的计划，我们的生命才有意义。而且呢，我们需要重新的看到永恒的这个，就是我们不是为了今生而活，是为了永生，是为了天国，不是为了这个国。就因为有一个例子，我们可以现在来用来帮我们调整目前的一些光景。你记得摩西带领以色列出埃及之后呢，他们走到一个没有水，或者说有水但是那个水是苦的，马拉是吧？所以他们在那里喊马拉，因为那个地方马拉，因为没有是苦水。摩西祷告，神叫他拿一个木头扔在这个苦水里面，然后那个水就变甜，他们都喝了。这个木头可以说是我们这个人生是毫无意义，是苦的。当我们把自己跟这位永恒的神连接起来，才开始有意义。这个苦的变成甜。为基督的缘故，我们牺牲这个，牺牲那个，保罗没有意义，但是他把这个木头，这个永恒的眼光带到他的面前，用一个新的眼光看到这一切呢，他就立刻得到了甜水可以喝了。总之，
这个木头是代表耶稣在十字架上所受的苦，他来救赎我们这个毫无意义的一个人类，对吧？在失丧当中，迷茫当中，糊里糊涂的一个人类。当我们仰望十字架，当我们抓住神的话语和神的应许，我们便能够使苦水变甜。意思是是有意义，但是要用永恒的眼光，对吧？对吧？对，因为他是升到天要为我们预备一个地方。如果说都是为了今生的，那是不好的事。但是如果说为了来生，他去为我们预备一个地方，哇，这个是极大的一个好消息啊！还有，他去到天堂里面要设立他的宝座，然后从那个位置，他现在伸出他的这个杖来统治全宇宙。所以他升天确实是一件好事，要看你的眼光。首先跟永生 要连接起来，另外跟神永恒的计划连接起来。耶稣基督升天这两点，一个是为我们预备一个地方，所以哦，那是我们要用这个永恒的眼光。另外他到那里是要来统治万有，所以跟神永恒计划，他在正在进行永恒的救赎的计划是有关的，所以哇，是有意义。所以耶稣基督升天是好的。阿门。 OK， 完整了。 OK。